宿洛氏亭，寄怀崔庸崔衮。唐·李商隐。竹雾无尘水渐清，相思迢递隔重城。秋阴不散霜飞晚，留得枯荷听雨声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洛氏亭外竹林环绕，雨后亭外景物焕然一新，相思之情啊飞向远方，可却隔着重重的高城。深秋的天空一片阴霾，双飞的时节也来临了，水中的荷叶早已凋残，只留了几片枯叶供人聆听雨珠滴响的声音。再读一遍，宿洛氏亭，寄怀崔庸崔衮。竹雾无尘水渐清，相思迢递隔重城。秋阴不散霜飞晚，留得枯荷听雨声。